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是生是死又怎么样？我问你，如果命中注定进索要塔的人是我，你会怎么做？我是说让你亲我。这不是要男人主动的，你明不明白？你明不明白啊？不是我要亲你。把头天狗，最真的问题是，现在你在我眼前，不想爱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
抢救！